第一次岛内约会，12位岛民中挑选出3组。你昨天是故意选在我旁边坐的吗？我很喜欢你，我大胆出击，我主动追求你。你可以包容对方任何缺点吗？只要不是极端的，我觉得性格都还好。我也不算极端吧。不过你这样确实挺像。哎，你们投票的时候是真心的投吗？你们不是吗？你们根据什么投的呢？你不要跟我打哑谜。没有。你是本科就出国了？对，但是没读完，读了1年，疫情我就回来了。哦，那后来在国内也读了？对，在国内读了，读完之后就研究生又出国了。我像那么高学历的人吗？哦。所以你有读研？还是有计划？没有。没读。你看着很像特别会学习的人。谢谢你。所以你是读了本科的吗？没有读研。没读研，所以我感觉你们年龄应该都比我大，讲这种，我觉得你年龄比我大。不是，没有。哎，不是那意思，不是。不是，今天晚上回房间我替你收拾的，怎么回事啊？没那意思。他可能不是那个意思，但是说出来变成了这个意思。对。说明他比较正，就是不会说好听的话。回来了，好点了不？很痛。啊，这个真的是你成全了我。没有，自己争取的，都是自己争取的。没有。我觉得你也该跟他聊聊天，对，谈谈心。我觉得你该表示出来了。我觉得我找了他，我觉得挺大的表示，然后可能和他聊聊。我主要是想和他聊聊，看他怎么样的一个人嘛。你选2个还是1个？这不能说。期待一下。我挺好奇你的理想型应该是怎么样的？我觉得不能太情绪化，就有啥事儿我们就可以好好解决，对吧？你谈恋爱的时候肯定会因为一些小事情有点分歧的嘛。对，因为我一直觉得，就谈恋爱吵架就会伤感情。对，你吵得多了，肯定对感情不好的。对。我昨天不是给詹小姐2票吗？然后我给她2票，其实我是想要跟她聊聊天，理解她是一个怎么样的人。她没给你机会聊天对吧？还是啥？她不理我啊，真的呀？那今晚你觉得你还会投那个？先看待会约会遇到谁吧。啊，然后肯定刚才赢的游戏，肯定第1名，男女他们都会有优势啥的。恭喜你们在天平竞技场中获胜，你们可以挑选出3组展开岛内约会。你喜欢看日落日吗？喜欢。我以前有一个人去海边，然后凌晨5点钟去看日出。你是 P 人吗？我是 P。你是 P 人。对。能看得出来吗？但是除了我以外，你还有去接触一些别的女生吗？你有看我接触别的女生吗？因为我觉得我还是一个蛮被动的人。土象吗？土象，对，蛮被动的，不动的。对，所以我对，就是别人对我感情很好的话，我就会觉得我会对他感情也很好。因为你第一个过来找我说话的，所以我就是会有这个感觉。你昨天是就是故意选在我旁边坐的吗？挺幸运的。你知道我一般，我是会先做朋友，然后再回去做朋友的那种感觉，然后再可能会确认关系。这就是深入了解一下。就不要轻易的开启一场恋爱，因为你太轻易的话，你结束的也会很轻易。所以说彼此要先多了解一下，然后可能我这个人也比较慢热，了解的周期会比较长。大概是多长？你猜一下。5年吧。
然后就等别人已经结婚生子了，你就说我了解好了，就发现哎他怎么不在了？对，没有。其实我就觉得应该是3个周左右。哦，3个周啊？你觉得呢？我以为你要说什么3年。不是，怎么可能？3个月也太久了。1个月，其实是1个月。1个月。对，1个月里面，朋友，然后再确认关系。哦，你这个1个月是包括从刚开始认识，对，做朋友，对，到确认关系1个月啊。这你称为这个周期叫很久？因为有的人他是会觉得，我很喜欢你，我大胆出击，我主动追求你，我直接给你释放，我说，对你有好感。就还没有了解的情况下就说对，但我这种情况我就很担心一个事情，你说完之后，如果说对方其实对你没有意思，那你们其实连朋友都做不了。因为我是真的是实打实，如果说我欣赏你这个人，然后我是想跟你交朋友，然后交朋友处着发现，就是很不一样，更有一种特殊的感觉，所以才会去再确认恋爱关系。哎，你平常喜欢玩什么来着？运动吧，我觉得健身啊，就有氧、无氧啊。那我去健身房就每次去，我可能就练个3、4个小时。练3、4个小时，一般最多也就2个小时这样最多。就基因比较差，就是在健身方面、增肌方面。我以为你会说很好，所以才没有，所以我需要就是很高强度的训练。那你应该是真的很努力，我看你今天游泳贼快。啊，真的有吗？反正我们在岸上很震惊。是吗？我跟嘉宾2个人，我说哇，这太厉害了，速度很惊人，真的，你到时候自己去看，真的很夸张。这么夸张？哇，那问你个问题，想象中最完美的另一半会是怎么样的？完美。很难说耶，就是 AI 我很完美。机器人男人，电子男人。其实我一直都没有想过，就是说要找一个完美的一个另一半的感觉。我自己是不完美的，我也知道每个人都是不完美的，所以还是比较看感觉的。因为我也不需要他说你就是最完美的，但是我希望他是那种比如说去放大你的优点，然后又去包容你的缺点，这样我觉得双方都应该是这样的。你可以包容对方就是任何缺点吗？还是说有一些缺点就是一般来说还好，只要不是极端的，我觉得性格都还好。那行为吧，只要他不怪异吧。怪异。你不能是怪异，就正常值内的话可以调整的。我觉得如果说用怪异来形容的话，更多的是更鲜明吧。他们会有一些他们很鲜明的一个特点。我能够接受每个人他都是不同样子的，对，多样性。相对来说确实是挺包容的，或者说去陪他成长这样子。不可能说要得到一个很完美的东西，然后就再也不努力了，就没有这样的事情。就感觉爱情还是一场持久战的感觉吧。对，永远都是在迭代的，永远都是变得更好的自己。我们要共同成长很重要。那你其实是向往就是说在恋爱中是很有仪式感的那种，还是很需要仪式感。你看我们现在也是仪式感。其实我会喜欢，比如说像这种类型的仪式感，大过于那种就是堆砌出来的那种，更让我觉得更有故事，更有回忆。对。
其实我以前觉得就是鲜花，其实我以前真的是觉得就是纯粹浪费钱。其实我有时候会觉得，但是要看就是多夸张啊。对，然后可能现在的我可能就能意识到，就鲜花的重要性。这个并不是在于它的实际价值，就是说哦，过2天它会枯萎，更多的是说它能带给，就是如果说你喜欢，你开心了，就这个就是一个非常棒的事情。我是从就是有女性朋友送给我非常大一束花开始，我对这件事情有所改观的。因为我会发现真的很开心，所以花还是一个很好的东西。对，我现在能够理解。那如果说，比如说很简单的生活问题，就是说你会选择量大还是比较精致？肯定是精致一点嘛，对吧？挺好。所以我觉得那种小的，然后再把那个钱花在2个人去体验下。就真正的就是互相在一起，对，有对方的陪伴，一起去享受这个。比如说出去吃顿很好吃的，哇，一起吃饭就是吃的有可能不是真的说这顿饭有多好吃，但是互相陪伴在旁边，这么一种感觉就是大家在一起，规律的生活就撒上一点调味剂，这种感觉。对，就是漂亮饭的价值。对。那我问你一个很尖锐的问题。OK。非常尖锐。OK。假如说你和你的兄弟都喜欢同一个女生，那你会成全吗？哎，我们2个人真的是聊了这个问题，就是如果我俩同时喜欢一个，他说他会让我。啊？对。为啥呀？明白，因为可能在你角度就是喜欢一个人不能让。也没有，不是说我也不是说就是不能让，我觉得。其实我们2个人的更多的意思并不是说啊，就我不喜欢他了，而是什么？就是你们先去接触，因为从我的角度就是这样，大家公平竞争嘛。啊。但是，就今天看你们在做饭。这今天的时候，我当时来的时候，我就最晚找你们玩，最晚进去，然后我就发现，哎，大家都在各忙各的，所以我那个时候就有点不知道应该是加入哪边。现在是干嘛？洗杯子吗 ？Yes yes。有人可以帮我没？我来帮你。那我今天跟你穿一样颜色。哎，真的可以帮我卷个袖吗？谢谢。因为我们那会儿都吃过早饭了。然后我不就后来又坐下了吗？就坐下之后，他就过来，就是跟我说，就是说能不能来一起切个什么？因为确实好像只有我会做菜。怎么说呢？在今天。就那个时候，因为我占有欲真的很强，就真的，这个改变不了。当时就是单纯去帮他打一个蛋啊，或者怎么样，就是。但我觉得没有问题，是我自己的问题，你没有问题。就如果我对一个有感觉的人，真的就是这样。不过你占有欲确实挺强的，这是值得肯定的一个点，也没有说不好。我觉得占有欲强是看极不极端吧，我觉得。我也不算极端吧。但我觉得有占有欲是好事，不然如果没有占有欲的话，就不会被感觉到就是你会在乎一个人那种。哎，那你这么高冷，你是为了伪装自己不让自己受伤吗？你为什么觉得我高冷？其实昨天我一直在讲话，只是一种感觉，是吗？对，你的表情啊，然后就是很一本正经，非常高冷的表情。首先，我性格本身就有一点点这样，就有一点点小高冷的。咱俩有点互补。咋？你是中央空调？高冷和活泼嘛，是不是？那我还要探索一下，还没有非常探索完全，你到底有没有很活泼？大家跟我关系都很好。对你关系是很好，对，所以我们尊称您为岛主，黄岛主。OK。对，因为其实我会考虑到大家的感受。你还挺有意思的。我是很享受这种帮大家去解决爱情麻烦的人。你是个热心肠的人，我懂。对，就是我真的很享受这种过程，我觉得大家幸福，我就特别开心。那希望你解决这个我们岛上每个人的感情问题。那先解决你的呗。
欣姐我怎呢？我怎？我们可以聊我们自己了。可以啊。你喜欢什么歌手 ？Beyond。Beyond。你猜我呢？猜不出来。你不会喜欢 hiphop 吧？你觉得我会喜欢是哪一个歌手？碧昂斯。我喜欢但我喜欢我喜欢 The Weeknd， 但 The Weeknd 不算很 hiphop， 他有点 R&B。对，我喜欢的歌手都很，你应该听过，Travis Scott。没听过。Travis Scott， 怎么他那个歌都？你让我记名字，我是真记，因为我很少听这些歌。对，我是听的。我感觉你就是听粤语歌。对，粤语歌。粤语歌，我想我喜欢谁？陈奕迅。10年之前。但我当时在澳门看他演唱会，然后结果他唱了半天只有一首歌我听过。什么歌？红玫瑰。咱俩在一块歌单有点神奇，我跟你说。那挺好的啊，我们可以 mix 一下。但我觉得这种蛮舒服的，真的。是吧？